妈，我还从来没见过呢，快点儿！我没力气了。啊，爱就是力量啊！我有力气啦！好样的，太棒了！请吧，小头爸爸请。啊，我好像又回到了童年时代。嗯，小头爸爸，你别在上面睡觉啊，我还没有到呢。我痒死我了。啊，那你玩吧。轮胎做的秋千真是太好玩了。哥哥，你能让我玩一下吗？停，你快下来吧，让别的小朋友也玩一玩吧。你们都走吧，正好让我一个人玩。一个人玩真没劲。小头爸爸，小头爸爸，轮胎秋千不见了。什么秋千不见了？你看。昨天没给你们玩秋千，是我错了。没关系，等到把秋千找回来了，我们再一起玩，好吗？那现在就请你们一起找吧。哎，你们快来看呐！哎，这儿啊有轮胎滚动的印子。啊，我看见了。我也看见了，好像是往那个方向的。快点，走。我们兵分五路，直扑野草丛中，保证能找到的。是，哎呦！哎呀，大头弟弟，你怎么了？找到了，找到了，轮胎在这儿呢。过来！哎，小头爸爸太棒了！是你们太棒了，是你们帮大头儿子找回了秋千，还找回了小朋友的友情，你们说是吗？啊！你们有这么多人，可秋千只有一架，我正在考虑要不要再造几架。要！好，我决定再替你们造五架。